欢迎大家来雷诺纪念图书馆。图书馆由两栋主楼组成，一栋名为雷诺图书馆，一栋名为纪念图书馆。进入两栋主楼要通过雷诺图书馆。两栋主楼中间由二楼的天桥连接。雷诺图书馆共四层，地上三层，地下一层。进入雷诺图书馆的主楼层，左侧是图书馆的流通柜台，学生可以借阅和归还书籍，也可报名使用小组学习室。信息台在主楼层的中间，提供科研和技术帮助。除了亲自来图书馆，也可以通过电子邮件、即时通讯和发短信寻求帮助。这层也有苹果电脑和普通电脑、扫描仪和参考书。如果你需要创作或制作多媒体项目和演讲材料，数字媒体工作室可以提供器材和协助。地下一层包括课程材料储备、缩微印刷品和传媒服务，提供各种器材和视听材料，包括数字光盘和其他媒体，也有吉恩·库赫·密尔沃基音乐合集。特殊馆藏和大学的档案馆在第三层，这一层馆藏有关于多罗西·邓天主教工人运动、托尔金和北美原住民与基督教渊源等的收藏。二层有当前的期刊、小组学习室、两个教室和写作中心。像第一层和整个图书馆一样，可以使用电脑、扫描仪和复印机。进入到连接两栋主楼的天桥，有供站立查询信息用的电脑、大屏幕电视、流行杂志、报纸和卖饮料食品的天桥饮品商店。天桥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地点，学生给它起了一个雷诺俱乐部的绰号。离开天桥，现在我们进入了纪念图书馆。纪念图书馆共有六层，地上五层，地下一层。地下一层有过期期刊和定本，其他的楼层有主要藏书、学习空间、电脑、扫描仪和复印机组成。